现在连菲律宾好像也有一点。那么从昨天晚上开始的，对啊，当时说汇款快，要他的够的啦，还有人呐、还有相片呐、那什么，我们很无奈啊，就。Thank you very much. Mr. President, do you expect Facebook to help you to go forward? I'll talk to you later. خير ان شاء الله. 现在连菲律宾好像也有一点。那么从昨天晚上开始的，对啊，当时说汇款快，还是。